这是一场窥探生死的游戏，生者追寻着过往的回忆。那时候的溪水那么清澈，还倒映着你的影子。那亲手编织的花环也还戴在我的头顶。可是不是说好要一起抓萤火虫的吗？为什么你一个人站在那么远的地方，我就永远只能凝望？来吧，我会带你找到他的。迷失的灵魂并不会消失，他们是声声虫鸣，闪烁日光，陪伴着你前往远方。是啊，我终于明白这世界只有一个你，不是幻想和虚妄。这一次我选择放手，让我们在彼此的世界重拾笑容。